澳大利亚野猫泛滥，数量已超过500万只。它们不仅数量多，体型还大，个头长得像小老虎，体重可达15斤，每天要吃掉100多万只鸟和100多万只爬行动物。算下来，每年至少有数十亿只野生动物成了它们的美餐。不得不说，澳大利亚真是个神奇的地方。普通的大黄狗到了澳大利亚变成了狼，而猫在这里却成了小老虎。甚至有人认为，如果再任由这样发展下去，说不定澳大利亚的野猫真会变成老虎。普通人眼里软萌可爱的小猫咪，怎么到了澳大利亚就变成了夺命杀手？首先，我们要清楚一个事实：澳大利亚是没有本土猫科动物的。如今泛滥成灾的野猫，其实是18世纪英国殖民者带去的欧洲家猫野化而成。被我们驯化的动物猪、狗、猫，其实都保留着捕食者的本色。就拿猫来说，它们和人建立感情的最好时期是在出生后的1到2个月。如果这时候小猫没有和人类接触，就会变得野性十足，长大后很容易成为一只野猫。这时候即使你对它们多好，它们也不会领情，甚至可能连碰都不会让你碰一下。而在澳大利亚，一些家猫在被带过去之后，因为超强的生育能力和生存能力，时间一长就出现了大量被弃养的流浪猫。当然，如果是其他地方，它们是很难泛滥起来的，比如越南。但是在澳大利亚这一得天独厚的地理环境下，家猫就像其他入侵澳大利亚的动物一样，很快就在野外安顿了下来。从家养到野生再到泛滥，只用了短短1、2代人的时间。那么同样是家猫的后代，澳洲野猫为何会长这么大？500万只野猫在澳洲泛滥成灾，体型普遍远大于家猫，而且还越长越大。一般家猫最重也超不过5公斤，澳大利亚的野猫却可以轻轻松松长到7公斤左右。都是家猫的后代，怎么差别就这么大呢？澳洲野猫是否真的会长成称霸土澳的老虎？澳洲野猫身形巨大化其实离不开当地的环境。澳大利亚虽然被叫做大陆，但它四面环海，本质上就是一座面积特大的岛，所以这里的环境也就比较闭塞，很多动物没有天敌，只有种内竞争。而这种竞争的结果就是体型较大的成员可以获得更多资源，如此大体型的基因也就一代代的传了下来。澳大利亚的野猫在经过200多年的繁殖，一些地区数量上基本达到了饱和，同类型的竞争也加剧了起来。体型上有优势的大猫自然有更多的机会留下后代。与此同时，比野猫早来5000多年的大黄们已经是土澳的顶级猎食者，它们自然不会放过捕食野猫的机会。但是体型太大的猫却难以捕食，如此澳洲野犬的存在也就让澳洲野猫的体型长得更快。按照这样的进化速度，不少科学家担心未来澳洲野猫很可能进化成像老虎那样的顶级掠食者，会和澳洲野狗争抢澳洲一哥的位置。当然，澳洲野猫进化的再大，也只可能是巨猫，不可能进化成澳洲老虎。虽说都是猫科动物，但二者也是有本质区别的。让澳洲野猫继续进化下去，也只会从小型猫科动物进化到中大型猫科动物，体型也就在猞猁与美洲狮之间。但是这已经非常可怕，到时候不光澳洲野犬地位岌岌可危，袋鼠、羊群都将成为他们的菜谱。不过距离成为食物链霸主，澳洲野猫还有很长的路要走，毕竟他们才来了200多年。虽说土澳一哥不必担心这个问题，但是生活在土澳的人却明显感受到了威胁。每年吃掉大约20亿只动物，澳洲野猫泛滥成灾，它们究竟有多能吃？目前因为澳洲野猫的存在，土澳已经有12个物种被吃绝。澳大利亚的野猫灵活机敏，善于攀爬，轻松上树，快如闪电，再加上锋利的爪子和牙齿，堪称当地的小型冷血猎杀机器。据统计，在土澳泛滥的500多万只野猫，每天要吃掉100多万只鸟类和100多万只爬行动物。自从喵星人来到土澳后，作威作福，把当地的许多动物都给吃灭绝了，其中还有很多被吃到了濒危的状态。此外，这些身形巨大的野猫还威胁到了牲畜和澳洲人的自身安全。为了维护生态平衡，澳洲人在修建漫长的防护栏的同时，也一直在和大猫们斗智斗勇。除了粗暴的用猎枪干掉它们，还精心布置了大量陷阱。然而令土澳人没想到的是，一些常规陷阱渐渐的居然被大猫们给看穿了。不仅如此，当地的动物学家和猎人还发现，野猫不可能被同样的方式捕捉2次，追踪某只野猫一旦失手，就基本不可能再找到它了。鉴于这些猫星人越来越聪明，愤怒的澳方政府想出了下药的毒计，给那些野猫空投有毒香肠。这种香肠主要由袋鼠肉和鸡肉制成，其中的秘密配方是本地特有的毒龙豆，它里面的毒素在毒杀野猫的同时不会伤害本地物种。澳方政府在野猫生活的地方每平方公里平均扔下50根香肠，第1年效果非常显著，据估算只用了12个月时间，就成功将20多万只野猫提前送去见了上帝。然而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没过几年，有着惊人智商的野猫
们又识破了这个陷阱。那些香喷喷的香肠在野外成了尴尬的摆设，很少有猫再去碰，最后反倒是要死了不少另外一种入侵动物——狐狸，也算是意外之喜吧。当然，如果澳方不控制住野猫，估计未来最大的猫将不再是缅因猫，而是澳洲野猫了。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欢迎评论区留言互动，咱们下期再见。